谢谢主席，各位委员、各位官员，大家好。主席，我要请那个财政部长张部长。谢委员好。部长你好，我想请教部长哈，还有总裁，对不起，对不起。嘿，总裁你好，那个部长。我这边有一份资料，也是你对媒体的一个公布，就在11月7号，你有公布我们的出口是状况是下降的，对不对？是。就是这两个月的话，就是说从9月、10月的话，我们出口是下降的，下降的成长。那主要的是哪一些产业下降比较多？电子业最多了。电子业啊、哦，是哦，这样子、哦。是。那如果是说假设性，如果是说11月份，上次你是讲说12月份会好转，还是11月份会好转？没有，我是说十一，是媒体问我说宝二有没有可能？如果11月、12月大家努力有好转的话，不是没有机会了，因为前面三季哈，第二季是2.4几嘛，嗯，那第一季、第三季是低于二嘛，所以如果第四季如果突破二，评起来不是没有可能了，我是这样讲的。那你是说12月份那个时候我十二月我执行你的时候，你是说十二月份圣诞节的旺季，圣诞节旺季，哎，不是没有。那这样欧美的经济是12月份是好转的哦，是旺季了。那我们台湾呢？我们台湾是也是12月份吧？不是，因为刚好有食安的问题了，影响消费。国内有影响消费、哦、那影响消费也影响外销了。这个跟我上次跟你执行的话才差不掉，上个礼拜的事而已啊。是。就是、那你部长，你今天又讲是说，因为我们12月份用没有办法达到，因为欧美的话12月份他们是看好的哦。对，是旺季啊，是。那我再请教你，那11月7号同天，欧洲的它的经济数据是不佳的。嗯。那因为欧洲的一个央行啊，它意外的降息。嗯。这个你知道吗，部长？嗯。部长你知道吗？有媒体有报道，但是没有很注意。对，那请教对于我们的出口会有怎样的影响？其实它降息不会有直接影响到出口，没有这样的直接的关联性啦。啊，它降息以后，它当然会增加国内的一些，它是一些扩张性的货币政策嘛。那如果对它国内的经济有影响，当然未来对我们的出口就会有正成长了。这个有两个说法了哈。哦，当然我们台湾占欧洲的出口是多少？那个部长你应该知道吗？是。一年有多少的额度？要查一下，我要查一下。我这边数据是8499亿啦，接近8500一个年度啦。哎。哦，那问题点就是说，现在欧洲既然是那个欧洲经济不好的话，那刚刚对我们的出口是有影响的。问题点是说，如果欧洲经济好转的话，那当然出口是受惠嘛，对不对？ 是没有错。好，反过来是这样嘛，对不对？没有错。那如果是连带欧元的贬值情形的话，那台湾的出口产业力就不利的因素已经会出来了嘛，对不对？嗯，是不是？是。部长，那如果是连带欧洲降息的话，那对于我们的影响呢？其实我们出口不只是欧洲，差不多占我们的第三位了。我们第一位不是像中国大陆、日本啊、美国，欧洲是比较不是这么重要了。那但是这部长你说不重要？不是这么重要，不是我们的出口成长力跟下降会不重要。委员，你又不是这个意思。我说欧洲在我的出口的比重里面不是第一位了，它大概第三位左右了。这样子、哦、是。那我再请教一下那个总裁哈、哦，部长，你刚答复我，我是不满意的哈、哦。我再请教总裁哈、哦，总裁，我们都知道电子业的龙头张忠谋张董事长，他在11月10号有一个发表，有一个表明了、啊，说我们央行对于在谈汇率产业的影响时，好像在对中学生的回答，他的看法是说，意思是说我太过于简化，应该是要像博士论文一样的来研究才对。那总裁，
那个张董事长在讲这个话的话，那我刚刚有听到总裁有在回应了哈。我们都知道，如果是说央行你这边也有经济研究处，对不对？是。总裁，你央行有经济研究处，对不对？对。有嘛哈？那难道那如果是说那个张董事长他有两个期望，一个是对内，一个是对外。那对内就是中学生，对外，对外是中学生，对内是博士生，他的说法是这样子。那总裁，我要请教一下，比如啦，贬值的出口的贬值增加的时候，那如果是出口不好，相对的台币贬值的问题点，或是如何点点点。那个张董事长是有讲的，他说这个看法是有一些增加工作力、就业力，还有内销的一些很多的看法，内需的问题。他在讲的是一个总体经济的问题点。那总裁，你对于张董事长的这样的说法，他意思是说，对内当然是你那一些博士啦、研究的啦，那对外的话就是我们这一些立委的中学生。他的讲法是这样的，你有没有什么看法或是来一个说明？报告谢委员，中华民国是一个自由民主的国家，每个人都有言论的自由。那么张董事长要怎么说，那我都尊重他。嗯，我要讲过一句话，在去年的时候，有一个诺贝尔得奖者 Sims 来台湾，张董事长跟他对谈会议。信回答他，汇率不能单独考虑某一个产业。这个我知道。然后我跟委员报告，汇率委员带团到中央来巡视，我也讲过了。汇率这个我知道，对台湾是一个重要的问题。中央为了汇率投资了很多的人力去研究，好，而且每天总裁、副总裁、外汇局长每天对外汇市场的关心，是花了多少时间？跟委员报告，我们上个月的出超多少？35亿。好，我们的热钱进来多少？30亿。在这个情况之下，我们现在月汇率还能够维持动态稳定。嗯，中央银行已经竭尽所能，但是中央银行绝对没办法让所有人都高兴。好，那总裁，你这样讲的话，我们现在针对各国都纷纷在降息。那对于我国的产业板块的问题影响，你有没有做全面性的研究？因为你那边有博士生二三十个，有没有做研究？跟委员报告，嗯 ，ECB 降息是因为他怕物价下跌，嗯，那我们国家的利率减掉物价之后，我们的实质利率还比日本还低啊，所以我们的资金是相当的宽松。好，我是鼓励我们的企业。去发行长期债券。那总裁，你既然是这样讲的话，我再请教你，张董事长也讲是说，我们台湾的 GDP 应该有4到5的经济成长的潜力哦。嗯，他有这样讲哦。嗯，那现在是看好美国的经济，看不好欧洲的经济哦。大家都知道，欧洲是死沉沉哦。那我们台湾现在的 GDP 估的话，才从 1.8 保二，保二总对保不住哦。那总裁，你有什么看法嘞？现在问题就是说，美国是被两党恶斗嘛，把经济 shut down， 所以让他这个第四季的经济。我们现在看台湾，我们台湾才 1.8。我把美国引到台湾来，好，二降到 1.4 嘛，他两党恶斗降下来。那台湾呢？台湾我也刚才讲过了，今年以来台币对人民币贬值了 3.5， 我们十月份的出口减少了 3.9 亿美金。台湾对大陆的面板减少了 4.5 亿美金。假如说汇率台币对人民币贬值哦，台湾应该对大陆的出口增加，为什么面板减少了 4.5 亿？好，这是一个问题啊。 好，那总裁，既然你是这样讲的话，那他张董事长是说，我们既然有达到那个4到5的经济增长率，那问题点，我们今天的那个 GDP 保 1.8 保2保不住的话，是不是因为是我们政策的错误问题而影响的经济增长率，是不是这样子？我想张董事长那个讲的是台湾的 potential GDP， 台湾的经济成长有这么大的潜能，对不对？但是我也报告过了，台湾是一个高度而小型经济，
台湾的经济无论如何会受到国外景气的影响、嗯、但是台湾就是要大家共同努力，是因为政策的问题，现在又没有财政空间，不像韩国他提了160亿美金的特别预算，所以上半年台湾的经济成长率比韩国还高一点，到第三季不要追过了，他就有160亿美金的特别预算，台湾现在没有财政空间。好，那总裁，我刚刚讲的欧洲的一个经济成长率有衰退的话，那我们台湾要如何因应出口呢？台湾就是说会受到国外景气的影响、嗯、那么台湾怎么样去促进内需，但是更重要的是说我们产品一定要发展一些特殊的产品，我最近就会看到一些文章就很敬佩我们的脚踏车，我们脚踏车它卖的东西要越卖越贵，那总裁，既然欧洲有一个降息的问题的，那台湾会不会有升息的压力啊？台湾的利率是不是调整啊？要看未来、嗯、会不会有升息的压力、啊？要看未来物价的展望。物价的展望、啊、那总裁，你这样回我，我没办法。那再来，我就请教总裁哈，你11月8号有发布，就10月份的隔夜拆款统计啊，好、哦，那隔夜拆款的统计的话，9月份跟10月份的平均交易量月增。我们有多一个月就多增加了差不多450亿左右，那如果是说我们这样看来这个大幅增加的一个状态，隔夜拆款的一个上扬啊，会往后会不会影响我们的隔夜拆款的数据，就是意味简单讲就是说我们资金还有一点紧缩，对不对？还有升息潜在的压力，对不对？不会啊，我们资金相当有没有升息潜在的余力啊？要不要升息跟委员报告要看未来，那你因为隔夜拆款既然一个月份就升了差不多1/4强450亿啊，那我们会不会有升息的压力的？但是跟委员报告呢，隔拆的利率维持很稳定啊，差不多 0.386， 假如我没有记错的话，它价格没有动啊。那你意思说总裁我们不会有升息的余力咯？但是因为我们有压力嘛，因为你就是你会隔拆的话，就是隔拆一个月450亿，代表我们资金有不宽松啊。不是，但是它价格没有上涨啊。有紧缩的意味啊。不是，但价格没有上涨啊。哦，这样子，你是这样的操作。啊，价格没有上涨啊，隔拆是银行之间彼此之间的资金调度，哎。是比往年往个月的话增加了27%，增加了450亿啊。哎，但是它隔拆的利率没有变动，哎。哦，你这答复我好像不怎么满意的，总裁。我再想一想，可不可以更好的答复给委员，好不好？我再想一想。啊，你有什么更好的？现在讲啊。现在讲，我就是说它的价格。因为你这样讲，我不会接受。Okay. 因为既然有隔差这么多了，450亿的话，给委员报告。隔差是银行短期资金是升息的需求与供给，它需求与供给，也许需求增加，供给也增加，但是价格它没有动嘛，价格没有动，它不代表泰坦尼克。哦，你的说辞是这样子。是啊。好。那谢谢你，谢谢。再来那个，再来我再请一下那个部长哈。部长，上次你在讲说赵凤金的问题，赵凤金的增资案的问题。是。哦，因为你财政部是大股东嘛，对不对？那因为财政部占了赵凤金有9.9%的一个股权，那你有没有？因为我从你的预算书里面没有看到编列预算要增资这个额度。编列这个预算，是那你是转手要给烟酒公司来接手吗？是没有错，是不是没有错？差不多20亿而已了啊，20亿而已，他增资20亿哦，他增资215亿嘛，我们占大概不到10%，大概20亿，我们就请烟酒公司来增资认股这样。但是我们都知道，赵凤金是一个好的公司，大家讲他是金鸡母啊，是对不对？那你。上个礼拜我们还讲说他那个金管会的主委是说他是布及亚洲的国家的首选之一的公司啊，银行啊，是，那你还要试股还要稀释他的股权吗？是不是部长你还有没有其他更好的政策啊？包委员，股权范公股的持股总共还是 25.12， 没有稀释，还是没有，就说还在政府的持股手中呢。这样子哦。对，没有变，没有变。是，那你只是说还是回归到烟酒公司这样子。这个增资的就给烟酒公司，获利给烟酒公司，烟酒公司的盈余就缴库。嗯，一模一样。那谢谢你。好，谢谢。我再请教一下金管会的主委好不好？一下下，一分钟好不好？再给我一分钟就好。好，
一分钟就好。喂啊，主委，我很快速问你哈、哦，我们都知道你在做那个，刚刚有委员问你说银行的那个压力测试啊。是。那请问你，因为你做压力测试要让金融更稳定嘛，让民众更安心，你的作为是这样的，对不对？这个是你所要的一个作为嘛。那我请教你，在美国有做压力测试，在欧洲有做压力测试，在台湾做压力测试，你的题库你的内容你是什么？跟委员报告，比如说我们会设定，比如说利率升一码降一码，它可能对整个银行业的冲击的情况。还有什么？我跟你讲，在美国、欧洲的话，如果是说对银行的业务做了一个压力测试，美国的一个它的一个那个测试的情境包括有，就比如说它的失业率攀升到 4%， 比如说它的股市腰斩一半，比如说它的房价跌了 25%， 比如说它的那个贷款大户违约，比如说中国跟日本的经济有余力的情境分析。那刚刚你所谈的说我们台湾只来讲利率，是那这个题库会不会太小了？跟委员报告，谢谢。你如果说只有讲利率，那这个做一个压力测试没有什么作为啊。是，跟委员报告，利率是很重要的一项，那其他的这种情境因为其实我们也拉进去，也没有拉进去。因为你们有发布，你们的相关的人士有发布，是说要利率要加多升息多少点点点，那是不是因为你如果是说既然要有这么好的一个测试压力，是不是有更好的一个题库出来才对？刚刚我讲的欧美都是这些题库，那我们台湾只注重在利息，这个是不对的哦。跟委员报告，其实都有纳进去，有纳进去，有好，谢谢。